这个是一个无人的一个 AGV 小车，它就是取代了我们传统的人员的搬运的过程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各个机台之间，两个机台之间有一个固定的机器人在连接，但在没有连接的地方，通过系统给它的信号，需要它过来传递物料的时候，它会出现在这里。它不单单只是传递物料，它上面刚才老师也讲过，有个路由器，它有个5G 的信号，它在整个搬运的过程中完成产品的一个检测状况。